遥远的时空，一个名字，一声大业。他取名春，温顺气质，而他是冬，深沉冷静，没有理由。一开始女孩就恋着，深深的恋着，情书一封又一封，不知寄向何方，只好一切深埋了。春去了，身影消失在夏与秋的世界，知了只顾着唱歌，收获的人们都在谈笑，没有人还记得一个名字叫春的女孩。冬终于来了，那是女孩一直爱着恋着的男孩。无语无语，风卷起来了，女孩所有的情爱都卷起来了，浩浩长空，半半飞舞，飘雪了，一生的爱，一次的表白，屋顶上树梢上，满世界晶莹剔透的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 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